嗯，很久没有尝过它的味道了。我要姐姐也喂我一口，啊，哎，好啊，你这是逗猫逗上瘾了啊！哈，上当了。哎，果然我还是更喜欢像这样被姐姐投喂啊。姐姐真是学坏了呀。 差点就要被你得逞了，可惜，嘿嘿，还是我技高一筹啊！这是一封写给未来的信，所以我想让未来的你去打开，陪我一起投递这张明信片，好吗？ 等等等，你不会是想挠我痒痒吧？我可是会反击的哦。